看吗？好看，好看。我算是知道了，我的美貌都是遗传我妈妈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完全正确。想交付倾诉，将信念守护，坚定的在你身旁。你眼中的光，定住了时光，指引我徐徐而来。想与你倾诉，想作为守护，永远的在你身旁。我愿成为光，照亮你的路，愿路途荆棘，寻你的轨迹。我愿成为光，闯进你的心，无所谓近吧，今后一定要好好珍惜我的女儿。放心吧，叔叔。新郎新娘，你们俩先别顾着看彼此了，你们有一辈子的时间可以看。季时川，你愿意娶你面前这位新娘做你的妻子吗？遵守结婚誓言，以后无论贫穷还是富有，疾病或健康，不愿意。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作为你的丈夫，我会用尽我的全力去保护你、爱护你，还有支持你。我曾经跟你说过，想变成你的一束光。以后我会用我的光，还有我的力量去帮你驱散未来你会遇到的所有阴霾，成为你最坚固的铠甲和永远的避风港。徐来就是靖时川一生一世要保护要爱的妻子。说好，徐来，你愿意嫁给你面前这个男人？不愿意。十年前，是你带我走出废墟，在黑暗中照亮我。十年后，我终于如愿成为你的新娘了。我承诺，未来的一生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要作为你的妻子，作为你的伙伴，作为你人生路上的战友，陪伴你，照顾你，尊重你，荣辱与共，钟爱一生，永远不变，永远不变。
还有新的约定，那你可以答应我吗？我们十年后见。我不只要下一个十年，我要以后每一个十年都和你在一起。说话算数，不许变。说话算数，一生一世。 我觉得新郎应该履行他的责任，让新娘有一个满意的新婚之夜。过了今天晚上，你就是我的妻子了。相信我，我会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